啊，这边练唱歌啊。啊。哦，这边练习打的啊。这边又是种甘蔗的啊。采访一下啊，唱了4、5首歌吧。深有体会。我觉得这个胸口累啊。这里也累啊，因为什么呢？累啊，就是缺少锻炼嘛。肺活量没有。容易累，知道吧？那就跟着我走，跟着我去那边锻炼去。跑马了。还要多练呢。还会跑马的。廖明呢？廖明数的怎么样啊？数拍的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还是要多练习的，这个急不了的啊，慢慢的去领悟的。这个，最主要的还是数拍。数不对的话，就像刚刚一样跑马了。对，我们去跑步去。打卡，跑步。你先跑还是怎么样，杨子？你先来我还说搞一双那个鞋在这里跑的，那个鞋拿来洗了，然后先用这个鞋了，到时候再擦一个就可以了。6档上坡。上坡没有用。上坡比较快一点，才有效果。以前还好买这个贵一点，不然可能都坏了都，承受不起这么重。够了吗？好看。再走一下。你看一下多久了？跑了27分钟，2.6公里。可以了吗？差不多到3公里。没到3公里吧？走一下去。坚持住，马上3公里了。哎呀，来。哎呦，3公里了啊！3公里用时多少了？30分钟。40秒。但有勾度，这感觉就不一样。
哎呦，OK，哎呀，轻飘飘的，怎么样？都有感觉要往前走、往前跑的那种感觉。哎呀，让我坐一下，休息一下。到你了，马强子。先走一下，等一下你跑不了那么久哦。才刚刚开始他就喘气了，唉，跟我一样哦，第一天的时候也是这样的，慢慢的就可以了，就习惯了的。我跑了5公里，大家听到了没有？不想听你吹牛啊，我在这里等着哦。我在这里监控的嘛，监视你啊。哇，你的写上来，我这个都唱完了都。本来你的出山啊，没事，等一下查一下就可以了。这个东西本来就是拿来用的啊。我让他笑啊，让他保持体力。我们开始计时啊，看强子跑了多久啊？25公里，5公里就是1个小时呗。我们在这里等呢。哦，今天的太阳好累哦，又是一个美好的一天。哎呀，还是我小看了强子哦，一口气跑了25分钟没停过。啊，也不加速啊，加了到7.0，坡度3啊。所以我这个耐力还是可以的。哇，差不多3公里了，厉害厉害。不过第一天没啥啊，是不是？要坚持，天天这样的话还是可以。现在暂时不给他那么优秀啊，是吧？给个8分就可以了，还留2分给他，继续努力。现在已经跑了2.6公里了，2.7了。可以哦。哎，加油！收工了吗？3.1公里，可以啦。第一次跑不用跑那么多，开始还说跑5公里的话，其实第1天、第2天、第3天的话，跑5公里的话应该是没问题的。一口气跑了3公里，没停过，然后还不出什么汗，没出什么汗。我是不是？那你也白跑了。我是不是太虚了？你要虚的，人家才出汗多。对，证明不虚，虚了才出汗吗？人家不是虚了才没有汗吗？虚汗。哦，证明我精力旺盛嘛。整点啊！那个谁啊？好呗。继续。搞不出汗而已，但擦汗而已那种。那个不是汗而已哦。队长跑了1点几公里的时候，他就开始出汗了。我跑到差不多3公里的时候，我才开始出汗。哎呀，整个人精神了没有？哎，这脚怎么那么轻？肯定啦。什么练凌波微步了？晚上都这样，这样，后面应该有那个，他了哦，穿鞋跑，而且跑不好的，学校有那种石子啊什么的，石头啊小石头练。以前去当兵的时候，不是跑5公里、10公里吗？对啊，那是以前，现在是现在，懂吗？负重5公里，是不是？对，人家说好汉不提当年勇，这个怎么以前都是年轻人，现在中年了一样啊。这个怎么青年呢？清零了就停止啊，按那个停止就可以了。来，那就可以了。然后开始啊，然后就开始按6，那个坡度3。一开始，那我们刚刚都是跑坡度的哦，一开始这样子搞不行的哦。强子刚刚也跑坡度的啊，也一样的哦。就是要开始就要这样练。慢个练。要搞大一点的坡度。对，搞到脚里。来，到我们
难的话，放那个水过来就得。那磨在表皮太厚了。天呐！然后停住。耶， 2公里。你这样说2公里谁信啊？第一次搞那么那个干嘛说的？嗯，2公里加上啊，刚刚转头起跑了一下。然后把腿弄伤了，不好。嗯。第一次慢慢来，我现在走路好像这个会动的。不错不错。哎呦，飘了，真的是飘了我。今天又跑了这个几个小时啊，这个几个人算起来，要摘了一点这个菜回去，晚上又有菜吃了不？到时候多种一点啊。我们还是有青菜的，那一边也有，这边也种有。咱们男1号还带了一点葱回来啊，今天晚上杀鸡。丽丽，行，回去了。那我们就先这样吧啊，咱们下一期再见啊。晚上吃鸡，那跑步还有用吗？要妈妈给给钱了吗？给了。我去那个沃了，他说我有几个有200块钱的东西，我去拿，你看有什么样？卖200块钱吧，看看。这里随便拿吗？对。那我看我需要什么？奶粉、样片、羊皮的嘛。棉油精有了没有？棉油精这里。就是这个。就是这个。那我就多拿2包，随便要。都不能全部要完了哦。要几包？我看一下。要个5包。我帮你拿。有妹妹的衣服吗？有啊，妹妹的衣服有。啊？66。换了，给妹妹换2件衣服呗。因为妹妹的长袖少一点。可以啊。现在穿了。糖，你想要吃什么糖？来了，快点。糖，你想吃什么糖？还有30多块钱。你要吃什么？奶奶，你吃酸奶吗？哎呦，马上升级了！上回我一说没有空调，这里马上就有。有，必须有，太热了。拿这个给妹妹是吗？给阿姨吃。让她不吃。要2个是吗？看一看。还有多少留下是不是得了吗？还有11，那刚好一个3大片。那你给几块？要给几块？这个15块。那你拿啊，你自己拿呀。来。拿过来。要哪个？来，我帮你装。你要哪个？够了。够了。太多了是吗？一次得太多了是吗？回去跟表妹分吧。可以。过来干条鱼先。干条鱼回去怎么得？在这里挂鱼人哦。还也想来。在这里太多蚊子了。我点个蚊香去，可以让他来的。爸爸，这是你的不？这是我的啊。也是你的，你说他是给你打工的。对。我拿茶具下来泡茶吧。可以哦。放货。上鱼了。还没放料啊。烤了一点肉过来钓那个海芹啊。在这里的话就不挨那个了哦，是不是？不错呀，你啥都带过来了。不带怎么存活？哎呦。扛下来，你坐小凳子来。跟你爸爸坐在那里。以前做这个还做的有点斜了。我在这里的。还有茶喝对不？喝吗糖？喝喝啊。水啊，好不好？我们在这里喝茶哈。3口拿3口给他吹吹，快点，快点，怎么办？好痛啊！吹吹。谁教你的？哪里用狗嘴去扎？哎呦，这种有点像享受的样子哦。里面钓鱼跟有茶喝。你没放饵料吗？没有啊，我要放点饵料才有啊。我去挖2个那个蚯蚓来啊。对，你放蚯蚓就快了不？我小时候钓蚯蚓，一天钓很多鱼。这有过。咬过了。刚搞了不就弄。
这是养萌的。哦，来了没有？来了吗？哎呀，晚上的那个什么鱼，啤酒鱼，啤酒鱼不小的。不小了，不小哦埃及来的。哎呀，可以呀、去。你捞线断了不？线都勾到了。哎呦，小心啊！他专业抓鱼，不专业钓鱼。瘦了，养瘦了。瘦了才好啊，扎死啊！还是求演这万能的。这蚯蚓真的是来，可以这样的。古老的传说。好鱼吗？讨厌，这个不要了。丢进去吗？就是这样。本来还好好的，等一下被你人工呼吸都呼晕了，那两下。我刚刚说我带老婆去钓那个小管了，他绝对上瘾。大鱼，不是哦，好鱼，又是好鱼。等了好久了。来，做鱼生吗？可以上来。那么瘦，那嘴巴都比那个大，做鱼生是够了。收工。来了，这里就是今天晚上要搞一个猪肚鸡加这个菌呐。来，加个黄豆，这个黄豆是煮过了的，好点低调。最近老是下雨啊，这个水都黄黄了，可能放纯净水了。盖一下等吃，是不是？亮了，别够用啊！好了是吧？好了，吃饭。OK，上菜。哎呀妹，小叮当，哎呀妹，我这边，你看这个这样看都不一样。哎呀妹，够用，来。他说他刚才说了，去年是一个假的，就是这个。哎，我去年2岁还比较瘦，瘦完这个回去，是不是？那个裤腰都穿不上。哦，来，坐下来，坐那里。这里面这里。来尝一下，今天我们采鱼了啊。哦，有一个啊，这个。有海鱼。这几个也是啊，吃吧。宝贝做这个扣肉真的棒，我跟你说，好吃。那不是他们带来的吗？他说那题能哦，带来还要多鱼，多吃点，长肉。对啊，你们不长几斤怎么回事哦？不能一个人长。他老婆做的是不好喝。为而不腻。你要老公夹着的呢。你这么远一点，你说老婆你帮我夹一块。不是，老公我夹不到。你说嘛，来吧。安排哦。安排哦。你看着发挥，我别把我搞放弃。我以为他不安排的时候会夹给你。我也以为。你自己来里面去了。老板娘，夹一个，快点夹一个。不买了。他录的太多了。不好意思呀。这个不录了啊，现在已经不录了。老板娘夹一个，快点。啊？夹一个。是我夹一个还是他夹一个给我？你夹一个那个声音。啊！讲不出来啊！浪费，快要没有？啊？你看到没有？你看，就是因为我刚才没有夹那个音，我都不夹给我了。大家好啊，我是老裴。今天特殊日12，现在我发给你们的。哎呦，舅仿娘真的吗？这哩，个啊？两个都给呀、哎呀，舅娘啊，给他们2个啊，是吧？其实送花的话，不一定要那个，一定要到节日送的话就不好看了啊。后来还买了好多花回来，
这个花呢，就是说我们去外面直播的时候这个可以反复用啊，因为都是假的，这个很逼真的这个感觉。刚好今天带我妈去拿药，顺便就买了一点花啊，顺便买菜来了，家里面的那个盆烂了，对，得买菜了来吃了，出不了菜。还在3楼，等一下来个惊喜啊！来了，拿2个凳子来垫，这个怎么是粘在上面的？我以为它是压在上面的，原来是粘在上面。今天早上煮菜煮熟了都不方便，刚好我们这个点也是那个了，准备要出去干活了，所以要搞个快餐车来。哎呦，哇塞，汤，可是汤，鸭，这个是汤在这里，哇，搞点鱼汤，试一下，煮一下，够了，够了，一点饭我都打回来了，饭没煮了。要怎么下来的？今天有些可能不用开锅。对，不用开锅了。来个哦！有礼物给你哎，怎么突然搞礼物回来？这他妈的！什么节日嘛？每一天都是节日。有这个永久的哦。对。笑卡卡，谢谢。就凉了。哦，慢点。什么意思？为什么？什么节日？他说我们太辛苦了。吓死我了！然后我说你在笑什么？谢谢。我还以为有什么节日，太好了。这是永久的，可以放床头。等一下我拿上放。没有，谢。开动。我有这个。这把养生局先搞青菜。来，我来。那么改。对啊。有牛奶吗？我感觉这个汤那么白哦。等一下，我老表可能过来了。什么用的？对，修这个。哪个老表？做贵的那个？对，让他过来弄一下。他会弄那个吗？那不会拿，那简单的。要了怎么干一下呗？如果单做的话，那个压力锅以后就不要放进去了，太重了压力锅。他说怎么这个是脏的呢？我说我也有点奇怪，我知道。我也不懂这个怎么会掉下来。转我回去。
我们上面的好像是它是做有一个勺，凹勺，然后把它放下去的。它你认识它有那个支撑的。对对对。有卡扣卡过。但这个没有。这个没有。这个的卡扣也是粘上去的，我看到了，像小那种一条条的粘上去的。就是那个10块9个在那里。那应该是太重了哦。就是放那个锅在这太重了。有煮菜吃饭真香哦。这样的话煮2个小时，十几分钟哦。你的汉语打会了，OK。大家好啊，我是老白。今年25、62，送那朵花给女朋友。哎呦，舅仿娘真的吗？这嘞，个啊2个都给啊！哎呀，舅娘啊，给他们2个啊，是吧？其实送花的话，不一定要那个，一定要到节日送的话就不好看了啊。后来还买了好多花回来。这个花呢，就是说我们去外面直播的时候这个可以反复用啊，因为都是假的，这个很逼真的这个呢。刚好今天带我妈去拿药，顺便就买了一点花啊。顺便买菜回来了，家里面的那个盆烂了，得买菜回来吃了，煮不了菜。还在3楼，等一下来个惊喜啊！拿2个凳子来垫，这个怎么是粘在上面的？我以为它是压在上面的，原来是粘在上面。今天早上煮菜煮熟了都不方便，刚好我们这个点也是那个了，准备要出去干活了，所以要搞个快餐吃。来，哎呦，哇塞！汤，可是汤，鸭，这个是汤，在这里哇，搞点鱼汤吃一下。够了，连饭我都打回来了，让我们下来的。今天有些可能不用开锅。对，不用开锅了。来哦！有礼物回来。怎么突然找礼物回来？什么节日嘛？每一天都是节日。有这个永久的哦。对。笑卡卡，谢谢。啊，就2个，哦，慢点。什么意思？为什么？什么节日？他说我们太辛苦了。吓死我了！然后我说你在笑什么？谢谢。我还以为有什么节
很久了，可以放床头。等一下我拿上去放。没有，谢。啊，开动。我有这个。都把养生局先搞青菜。嗯。我来。那么白。对啊。有牛奶吗？我感觉这个汤那么白哦。等一下，我老表可能过来了。什么弄的？对，修这个。哪个老表？做过的那个？对，让他过来弄一下。我会弄那个是吧？那不会拿，那简单啊。叫了什么干一下呗。如果单做的话，那个压力锅以后就不要放进去了，太重了压力锅。嗯。他说怎么这个是脏的呢？我说我也有点奇怪，我不知道。我也不懂这个怎么会掉下来。嗯。算我的。我们上面的好像是它是做有一个勺，凹勺，然后把它放下去。也就是说它有那个支撑的。对。有卡扣卡住。嗯，但这个没有。这个没有。这个的卡扣也是粘上去的，我看到了，像小那种一条条的粘上去的。就是那个10块搁在那里。那应该是太重了哦。嗯。就是放那个锅在太重了。嗯。比我煮菜吃饭更香哦。这样的话煮2个小时，这十几分钟哦。已经汗流浃背了，而且。